挣钱苦吧？我告诉你，没钱更苦，花别人钱最苦，哭着求别人借钱的时候更苦。人这一辈子谁都靠不住，只有靠自己最管用。能为你遮风挡雨的，同样也能让你不见天日。不要把希望寄托于人，没有谁离不开谁。留在身边的用心对待，已经离去的不必挽留。路要靠自己走才有骨气，钱要靠自己挣才有底气。人生没有等出来的辉煌，只有拼出来的坚强。如果没有躺赢